观众老爷们，大家好！感谢收看三好大叔为您带来的《刀塔》直播比赛解说，继续给大家带来的是，银河杯啊，银河杯这个正赛的首轮比赛，由 VGT 对战 Infamous 的比赛。那么这个比赛由于它的一个，由于这个比赛它的比赛的一个模式呢，采取的是双败制，然后呢，首轮比赛是两场同时开，另外一边同时开始的是 TNC 打 Spirit 的比赛，那么那场比赛就不给大家做了。那么咱们主要还是来看一下这个中国战队的比赛。首场比赛呢，对手是 Infamous， 这里卡玛是拿出了一个猴子，然后让塞拉去拿这个。这里神父没有抢过对方。下路这波也是打得非常热闹啊，直接出现了一个一血。那么这样皮杰羊的全能骑士是被对方拿到一血。对方下路这个钢三的三人组最大的一个优势还是在于输出比较高。那么小小这里为了打一级团战，也是选择升了一个山崩。这里土猫滚一下要杀对方的这个毒狗，毒狗应该是凉了。小小的山崩给的稍微晚了一点点，不过就算是给上的话，由于龙骑的一个支援呢，这波还是要死这个毒狗。那么这样的话，开局的神符我们来看一下。双方各自是拿到了两个神符，中路对线呢是由这个伐木机啊 ，Infamous 在最后一手拿出了一个伐木机来跟这个塞拉的龙骑去对线。然后在这个一号位的位置上放的呢，应该是这个小小，这边 Infamous 放了一个一号位的小小，然后在这个辅助位放的是毒狗和沙王两个人，三号位的放的则是一个兽王。这场比赛兽王在上路对的应该是这个由巫医去保的一个猴子。那 VGT 这场比赛的阵容呢，则是拿出了巫医的土猫和酱油的巫医和土猫啊，那么。再加上三号位皮杰羊的全能骑士，两个大哥是龙骑加猴子，应该说这个阵容，这里看一下上路是想要去消耗一下，但是在没有诅咒的情况下，这个伤害一时半刻凑不够。另外说一下，今天这个不知道这个电脑是出现什么样的情况啊，就是还是会出现这个死机的一个情况，我怀疑这个死机好像应该是我这个 CPU 跟主板的问题。因为我在网上查了一下，就是同样用这个 i7-6700K 加上这个 Z170 的主板，好像都是会出现这个就是莫名其妙死机的这个问题。而且这个出现这个问题的人还挺多的，还不是一个两个，所以我怀疑可能是这个有问题。这场比赛现在打到两分钟啊，目前人头数还是1-1。从对线的补刀上来看的话，目前还是这个 Infamous 的补刀是占了一定的优势。这场比赛单纯的就阵容而言的话，我个人感觉 VGT 的这个阵容不太好打。因为这个猴子的发挥空间比较受限制，而酱油又普遍缺输出，就是土猫和巫医这两个英雄团战的时候普遍缺输出。巫医虽然说有一个大招可以提供一个非常不错的输出，但是他的这个输出限定条件比较苛刻，反过来 Infamous 这个阵容要简单粗暴一点，简单粗暴一些。但是啊，就是咱们还是要说一个但是，就是最近小小这个英雄的胜率确实是有点低。这场比赛虽然没有像大熊猫这样的英雄特别明显克制这个小小的点，但是小小这英雄的胜率仍然不太乐观，完全是要靠这个装备碾压。下落漂亮，这里下路是费德跟猴子两个人越塔强杀了一波对方的这个兽王，那么人头是来到2-1。塞拉的龙骑士这场比赛有可能在后期会出现打不动人的情况，这个是特别容易出现的一个可能性。当然了，这场比赛这个龙骑士可以考虑去做大引刀这个道具的。大引刀的龙骑士打这个伐木机是非常快的。这场比赛呢，感觉是稍微有一点点卡顿啊。这个应该是由于这个服务器是在东南亚，东南亚的这个服务器，如果我们用完美客户端走完美的客户端线路去开的话，确实会有这种，就是感觉这种顿卡的情况。这样，大家给我几秒钟的时间啊，给我几秒钟的时间，我觉得这个有必要去重启一下这个客户端，先看一下这个上路这波击杀，应该是有希望，应该是有希望。应该是有希望，但是这里没有选择继续去追，因为继续追的话，如果对方一张 TB 落下来，应该是会实现一个一换一。就是追的话，应该是能追得死，但是追完了以后的结果很可能是一换一。这样，大家给我几秒钟的时间，我把这个游戏用就是国际端开一下啊，用 Steam 端开一下，很快，大家不要着急。
用 Steam 端开一下的话，会在这个东南亚的比赛就不会这么卡顿了。现在唯一一个就是中国的线路不太方便看的赛区的比赛呢，就是这个铁卢堡的服务器啊，就卢森堡的服务器。除了卢森堡的服务器以外，其他的都是可以拿完美客户端直接看，比较流畅，一般来说都是。好，那么这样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就流畅多了，没有刚才那种卡顿的情况，下路而且没有漏掉人头，那么这里刚一进来全能就被打死了一下，庆祝一波。这场比赛全能骑士这个点如果按照现在的这个发育情况来看的话不是很乐观，因为全能骑士在打三号位的时候需要有钱，而且这个英雄不能太劣势了，太劣势的话就是沦为一个纯粹的奶妈的话，如果你的一号位和二号位大哥两个人都不具备什么爆发能力，三号位又是一个纯粹的奶妈，那么这场比赛是很有可能会出现严重的输出不够的情况。这波一张 TP， 土猫这张 TP 很快，但是仍然是不太好跑啊。伐木机这波是六级，第一波输出很高，看看这波继续给伤害，但是这个龙骑跑的这个方向也是让伐木机第一时间没法勾。不过这里毒狗非常漂亮的一个卡位，成功的击杀了龙骑士。那么在上路的这个兽王又是被巫医加猴的两个人形成一波击杀，那么人头数来到3-3。经济方面，目前 Infamous 是拿到了一个两个大哥的优势。从 VGOT 这边的阵容来看的话，卡玛的猴子现在经济是排在己方第一，但是龙骑士有点僵。那双方的三号位日子过得都是比较艰难啊，这个兽王过得比全能还要惨，兽王的经济现在排在全场倒数第三，跟这个土猫的经济差不多。龙骑这里五级的加点呢，也是最中规中矩的一个加点方式，这个也是我在给大家出龙骑视频教学视频的时候呢，有出过啊，是说过这种加点方式，就是最中规中矩的一种方式，二又二的加点。下路皮杰羊的这个全能，因为全能这个英雄是需要去起脸的，如果你拿全能这个英雄不能够起到一个起脸的效果，也就意味着你的对线崩了，那么对方的这个点，那么你崩了对应的就是对方的无解肥，而对方的这两个大哥的爆发力明显是在 VGOT 之上的。所以这场比赛从这个阵容上来讲的话，我个人觉得我说句心里话啊，如果不考虑双方的这个硬实力差距的话，就单这一场而言，我还真觉得这个 VGOT 不好打。这得救一下兽王，以后出来要杀这个猴子，这个猴子的节奏要是被断了可就要出事了哟。这里开个神经百变，运气不错，神经百变这里最远，但是杀王的下一个勾马上来了，这个穿刺马上来，而且伐木机也是赶到了战场，这波卡玛的猴子被击杀，再往前追，这样的话这场比赛现在 Infamous 的优势就比较大了，可以说其实这个比赛啊，就打成这种局势是VGOT 这边挺不太好接受的这么一个情况，因为 VGOT 现在的一个情况就是我不能在前期承担过大的一个劣势，过大的劣势就会导致对方这个电这伐木机和小小是两个很容易，哎呦，这个沙王逃窜的这个方向真是负面教材一样的一个逃生方向，看到对方土猫这脚石头从很远的地方踢过来的，那么是顺着这个石头的方向逃的，其实他直接从这个位置扑杀的直接往这儿走就没事了，就直接往自己的塔下走就没事。你扔过来以后呢，这个小小的位置，看看小小这里一个山崩，接着跑，土猫滚过来 ，nice 啊，断一波节奏，漂亮，这波很关键，这波如果小小的节奏还不能被断的话，这个小小有可能这个雪球就滚起来了，因为这波如果他不死，他的这个引刀可能十分钟就做出来了，十分钟到十一分钟一个引刀加推引刀天鹰界的小小，这个是挡不住的。就是他抓一棵树开引刀，然后去找到你一个人，破影一击加 VT 二连，再加一个普攻，再加扔树，这个是可以秒杀一切英雄的。在12分钟、11、12分钟的时候，没有人能够扛住这个伤害。这里抱歉啊，我切出去就给这个群里边的人去推单去了，这
这个漏了一个人头。看一下中路龙骑，龙骑这个位置也是很危险啊，能不能活下来，能不能活下来，还差一下没打死，漂亮。这波很关键，这波没杀掉真的很关键。这波如果塞拉的这个节奏再被断一下的话，这龙骑的经济一旦被对方领先了，在前期这么早领先1000多块钱，这个龙骑是很难翻身的。现在一个好消息是什么呢，就是皮杰羊这段时间承担的压力比较小，所以你可以看到皮杰羊现在的经济是补起来了不少。这里定一下小小，感觉这个小小好像在，哎呦，这个山崩居然空了，那你就肯定是凉了。下一个神龙摆尾马上好，吃一发魔棒往上一跟，一个神龙摆尾定住，物业从后排跟上来，给上一个乒乓球，再定一手一个诅咒，一个平 A， 阿优是拿到这个人头并没有让。中路皮杰羊这里挨一下对方的技能啊，下路的这个沙王这波过来也是怒送一波啊，这就属于是送，这个沙王这种动作就纯粹就是送，这个其实不应该出现在这职业战队里面的这个情况，因为自己的队友根本就没有人想往上走。这波兽王一个大招吼住，还居然吼到了本体，这小小过来 VT 二连毒狗关一下，打断对方猴子的这个 TP， 那么这波猴子应该是跑不掉了，猴子最后是死在了自己的幻象的攻击上。那么伐木机的经济现在是5700，小小是5800，双方这两个人的经济是排在第一和第二。全能的经济现在是追上来是很关键的这件事儿，全能的经济如果一直追不上来，这场比赛很有可能会凉。他说的主板有点老了 ，B250 或者同期主板应该没问题。主板确实其实应该考虑换一个，我这个还是 Z170M 的那个迷你主板，还是那个小主板。但是我现在是真的不爱拆我这个电脑，拆一次电脑太累。因为是那种背板走线的，我如果要把这个主板拆下来，因为现在是小主板嘛，我换一个大主板，然后背板走线再重新布一遍线，真的累死了，我跟你说。背板走线的这个主板就是这点麻烦，换一个主板的话，这背板走线重新走一遍线太麻烦了，捆线的那个绳子也快没了。经济方面，现在看看小小的这个引刀在这个位置，马上哎，这个费的不错，费的这波不错，藏在塔下，并没有出来，这样的话，小小的这波进攻应该是失败了。这里开一下树，被看到了，这个小小应该是被看到了，小小这里选择是过来清一波兵。一个 T 加上抓树的两个平 A， 直接把这波兵清掉。那么，看看 VG 勾 T 这个三人组，这波三人组的进攻很关键啊！这波三人组的进攻很关键，而兽王这个位置应该是被他们真知道的。那么，看看有没有从旁边绕过来？没有啊！那这样的话有点尴尬。兽王这个位置还要打这波野吗？要打的话，有可能要出事哟！出事了，这么打的话肯定出事。这兽王这什么反应速度？要命啊！这反应速度！一口火，哎，这个兽王的移动速度略快啊，这个绿鞋加上这个风铃之纹移动速度好像有点快，直接赶紧选择是一张 TB 回家，要不然会被这个诅咒跳死，这个有可能。这个血量还好，这个兽王这波是没有被对方击杀，不得不说就是这个位置还是因为这个眼，就这个眼的位置插的是相对来说比较稳健的一个神符点的眼，但是这个眼位也有一个缺点，就是由于它是一个低地的眼，所以高地看不见，有点可惜，这波没有能够杀到兽王。那么这样的话，双方的这个大哥位，那么继续是 INF 这个大哥位。哎呀，这个眼差！伐木机是在13分40秒的时候做出自己的一个血晶石。那么小小的经济现在是在经历了几次这个不成功的进攻以后呢，小小也是回到这个线上继续补经济，但是他现在的领先优势就已经几乎没有了。塞拉的这个龙骑是已经成功的把自己的经济追到了6600，马上跟对方的伐木机持平了。塞拉的这个龙骑还是能刷呀，而且他的装备直接是奔着这个大引刀就去出了，他的大引刀只要出来了，这个伐木机的问题就解决了。
沙王，哎呦我去，这个沙王这么拼吗？看一下皮杰羊，这块还差一巴掌，还差一巴掌能抡死吗？没抡死，被这个魔棉给救下来了。这里扔过来一个土猫，再一下啊，扔过来的是一伐木机，伐木机这一套技能直接带走了皮杰羊。这波龙骑并没有赶过来，第一时间，因为他的变龙还在 CD 当中。这样这一波的进攻 ，NF 是杀掉了皮杰羊的一个全能，外加能够推掉一座伊塔。这个沙王的进攻是真的有点凶啊，那在自己的队友其实第一时间并没有赶上来的情况下，直接就给上了一个穿刺。如果刚才这波团战 NF 的这个小小做的是一把跳刀的话，然后自己的队友能够跟上的再稍微早一点点的话，那么这波团战 VG 勾可能会打得更难。小小这里开引刀，对方塞拉的这个龙骑也是开启了引刀。巫医手里边是有两颗针眼的，看看小小在这里，他的引刀是比对方要先结束的。这里抓一棵树，接着往回走，塞拉变龙晕住啊，人很多，一道石头，沙王这个地方来不及，沙王这里来不及，回头给上一个山崩定一手，再往回跑，兽王过来给上一个飞斧掩护一下。那毒狗也是及时赶到，这波的进攻失败，那么伐木机在上路又是踏踏实实的带了一波线，来到了8000的一个境界。那么龙骑的这一波进攻失败的话，把真假眼插上，这个沙王应该是有点危险。看看土猫一脚石头拉回沉默，一脚石头再接晕，再接乒乓球成功。兽王一个大招吼住龙骑士，但是小小离得有点远。看看伐木机回来的输出很关键，小小这里是往前冲，但是对方这儿是有一个针眼的，这儿给上一个山崩，对方及时的套上了一个魔免，毒狗关一下救一手以后，土猫再滚空了。看看伐木机的输出现在很关键，兽王这波被带走，兽王冲的有点太靠前了。小小这里是被对方的猴子追身，漂亮！猴子的散失第一波打得非常成功。那么这样的话，毒狗这波应该是凉了，毒狗这波应该是凉了。那这样的话，双方的这个人头数和经济差呢，就是直接被反超。这个时候你就能看得出来 ，NF 这支战队在硬实力上的一个差距，就跟 VG 勾 T 相比。刚才的这种进攻实际上就是出现了一个他们自己比较大的一个失误，就是在你兽王第一时间吼住这个龙骑的时候，刚才是这样，兽王第一时间吼住龙骑的时候，这个龙骑的位置大概是在这一带，然后当时小小在这儿，小小并没有跳，这个就是跳刀跟引刀的差别。如果是跳刀的话，这个可以直接过来给输出。还有就是小小在开着自己的引刀往这边走的时候，明显这个地方对方有一颗针眼，他并不是不知道，因为当时他在过去的时候有一个兵打了他一下，就别人已经给他技能了，巫医还给了他一个诅咒，在这种情况下他还是选择继续回头去给技能。另外就是他的山崩给的这个时间确实被皮切羊的一个魔免给完美给化解掉了，这个就实际上是硬实力和个人意识上的一个差距。现在经济方面，这个伐木机确实经济还是好啊，这个伐木机17分钟这个经济已经9600了，快上万了，这个经济确实，这个伐木机经济保持的是真的不错。宕机的时候是黑了还是蓝屏？既不黑也不蓝屏，就是卡死，就是整个屏幕完全卡死，然后音箱的那个声音会无限重复在电脑死机前的大概0.1秒左右的那个时间，就是无限重复那个声音。也不黑屏了，也不卡死，然后也不蓝屏，也没有那个错误提示，然后就永远就卡在那个地方。最关键的是他这个死机就是出现的无规则无规律，就是有的时候我开个网页看个视频都会死机，它是一个无规律死机。反正我在网上查了很多人，就是同样的这个 CPU 和主板都有出现这种可能。塞拉的龙骑这段时间的经济已经是超过了这个小小，来到9700，那么在他前面的就只有一个比他多1000块钱左右的一个伐木机了。不得不说塞拉这个选手还是能刷呀。看看这个位置的兽王，兽王手里是攥着一个大的，要打吗？一个大招吼了一下对方这个土猫，接着给输出，还要再给一层三层，这个土猫直接滚走了，而且自己被龙骑定住，还是一个被大引刀定的。这边打完了以后又是白白的送了一个毒狗，那么全能骑士是在下边这个位置被杀。现在双方整体的一个经济是 VG 勾领先，那么他这个领先是在哪儿？都是在皮杰羊身上。实际上皮杰羊的三号也比对方这个兽王要刷的快得多，而且这个兽王这场比赛
怎么说呢，感觉这个兽王就是在这个经济上面的一个保持能力稍微有一点差，就是补经济能力稍微有点差。因为其实并不是说地图上所有的经济都没有地方给他去刷，确实他自己的一个补经济能力比较差。你比如说你在自己有一个支配头盔并且有野怪的情况下，兽王是可以打远古的，兽王是能够打得动远古的这个单位，所以说这个兽王在自己补经济。而且这个远古事实上如果我们仔细看 IF 这些人的位置的话，你比如说小小，小小现在下路，小小在下路，然后呢这里兽王是拉了一波远古，拉了一波，拉远古就打不动了，直接打远古没问题，拉远古就打不动了。拉一波远古的话，这个兽王打起来非常非常的累，还没有用自己的这个召唤生物过来帮忙，你看打不过了。就是他自己，你一波远古兽王过来打的话，带着自己的召唤生物加支配头盔，这个是能打的。但是如果你拉的话，就真的是没戏了。这波开悟，兽王大招 CD 转好，沙王能跳到第一波，沙王跳到第一波，看看这个地方进攻眼其实很足啊，进攻眼很多。这里刚才还有一个鸟，看看进攻过来的是找谁。现在的关键问题是，小小这里看到了猴子山崩，给一下这沙王的穿刺呢？我的天，应该是在等小小的这个 T， 我估计可能这样的话，自己反而被对方先手杀掉一个人。看一看，这个时候变成了主动进攻，变成了一个溃败，一波主动进攻变成了头窜，然后技能交了一堆，一个人没杀到，你这个。硬实力的差距太明显了，确定是主板问题了是吗？这个硬实力差距还是有点略明显。现在这场比赛就是已经到了，如果这个如果 VG 勾 T 不出现致命错误的话，这场比赛就属于是已经拿下了， VG 勾 T 已经拿下了。因为现在这个从 Infamous 这几次进攻来看的话，就是这支队伍整体作为一个一线职业队来说，他们整体的一个协调性太差，不是一般的差，他们这个整体的一个协调性现在。全能骑士这里是做出了风障，已经是有了风障加上战鼓加上团战头巾，全能骑士现在这个装备是有点厉害了。塞拉的龙骑经济现在也是马上能够追上对方的一个伐木机，最关键的是他在有大引刀以后，第二件装备直接是奔着这个 BKB 去出，这样的话伐木机这个正面战场站不住，出了一个莲花自己这边。下一件装备是做冰甲，莲花加上有一个板甲，然后再去做冰甲。这场比赛伐木机这个出装思路，我只能是给他点个赞。确实，这场比赛伐木机出装出的非常正确，应该说非常正确。这场比赛对于伐木机来说，它的一个翻盘点在于，就如果想翻盘的话 ，Infamous 如果想翻盘，就是伐木机至少在做出冰甲来以后，然后再做出一个 A 仗。然后他还需要再做出一个护甲装，就是他至少要有三件护甲装。他的最后一件护甲装事实上是可以考虑去选择大勋章这个道具的，因为对方这个场比赛的输出基本上都是来自于这个物理输出点为主，对这个大勋章所带来的一个闪避效果还是有一定的价值。只不过就这场比赛 VG 勾 T 的这个眼啊，这个眼我真的是觉得他们做的不太好。这沙王这一波又是被对方直接找到击杀，真的从这个眼位的角度来说的话，他们还是没有 Infamous 做的好。这刚才的这波进攻是耽误了非常长的时间，这样的话小小抓住机会赶紧过来刷一波钱，他引刀溜，对方这里有没有带粉？带粉了，但是没有能够来得及去追。这里兽王的几个召唤生物过来去掩护一下。那么现在双方的经济差呢，是由于刚才的这几波进攻收益比较低，并不是没有收益，但是收益低，所以导致现在双方的这个经济差是从3000多被拉回到了1000多。这个对刷有一个 VG勾 T 这边比较吃亏，因为对刷的话，对方伐木机的这个刷钱速度。
加小小的这个刷钱速度，你的龙骑跟猴子是比不了的。龙骑如果想比小小刷钱快，必须要开大。这里小小又是把下路的这个线直接带到对方的这个下路二塔处，因为自己已经看到你其他所有人的一个位置了，就几乎所有的英雄现在都在我的视野之内，所以下路的小小可以放心的去拆你的塔。这里小小这二塔就送了，这下路二塔这就送了，你这上路二塔推不动的，你这帮人推塔，龙骑不变龙的话是很慢的，而且龙骑就算是变龙了以后，这个龙骑打塔的速度也不是很理想，它只是磨塔很厉害，但是拆塔并不快。这里龙骑带了一颗宝石，这颗宝石很关键，这里晕住毒狗这波应该直接凉了，小小过来 VT 有没有，但是对方的人都在啊，这个小小的这个参团每次都成问题，小小这波肯定是凉了，毫无疑问，看看后排的伤害够不够，伐木机过来打一套，先杀一个巫医，塞拉开启 BKB， 这个时候全能开启一个大招，那这样的话 BKB 加全能的大等于无敌啊，这伐木机被对方给上一发沉默，然后一个莲花套在脸上还是走不掉，你勾出来以后沙王转身一个穿刺，这个时候龙骑要稍微注意一点，龙骑已经没有 BKB 了，这里套上一个魔免，沙王被击杀以后，这个伐木机现在打不动，伐木机现在打不动，打不动，这个位置猴子站起来，这波是逼迫了沙王的一个买活，把这个沙王是打了一波买活死，但伐木机没死，这波等于是小小被击杀了，但是伐木机没有死，伐木机这波没死，经济还增长了一些，龙骑是增长了400多块钱，这个位置伐木机又是莲花给自己套在脸上，毒狗这波又死了，伐木机冰甲加钩走一波，塞拉的这一波反身进攻感觉有点冒失啊，这兽王大招快好了，身上有风杖的，风杖吹一手落地，伐木机给大给开启引刀，哎，没有反引，我的天我的天，这没反引，伐木机这里被巫医是给上了一个诅咒，但是怎么感觉有点要送的意思啊，小小这个位置看看 V 一巴掌一个 V 找到了本体，再开一个神经百变，伐木机那边追巫医是肯定能追死的，这个是没什么看头，这波小小是瞬间被对方把蓝给打空，自己身上是有 BKB， 自己身上有 BKB， 但是这波肯定不会开，开了的话就亏了，那么这样的话在这波反身的反打进攻成功了以后呢， VGGT 赚的稍微多一些，尤其是龙骑这个点，龙骑这边赚的多一些，但我感觉还是不值，因为现在伐木机一直没弄死，小小的经济这个被击杀这一次加上对方的持续进攻以后，小小的经济现在稍微被拉开了，就是被对方超过了一些，但是刚才的这波进攻虽然逼迫对方杀王买活，但自己交了一个盾，而且还有一个细节，就是双方的经济差没有被拉开，双方的经济差现在仍然是只有2000块钱。VGGT 的这波进攻还是吃亏在龙骑的这个变身上了。不过打的还是刚才这波团战打的，应该说还是很精彩。说最近身体好一些了，稍微好一点，稍微好一点。这里小小是看到对方的猴子，猴子这里吃到一发双倍，那么这波的开悟进攻感觉就是每一次这个 INF 他们在开悟进攻的时候，这个路线选择呀还是稍显年轻了一点，说实话这个明显是没有经过太多的思考，就是他们在开悟进攻的时候我到底要去什么地方，我的目的是什么，这个目的性好像是跟这个顶尖的一线队还是有一些差距，就顶尖的一线队开悟的目的很明确，要么就是我这个时候让大哥去带线然后去蹲啊，反蹲这个大哥，要不然就是我自己去开悟直接跑到你的野区去做一波眼都是可以的，但是让他们这种开悟就是都是在往自己有视野的地方去找，但是都没有找到人，都是走到一半以后感觉自己开悟的这几个人战斗力不够，或者这个 VGGT 的防范比较好。 VGGT 这波开悟是不是眼下开的，我刚才没有看到。龙骑这里开启大引刀，身上有 BKB 有宝石，这波应该是眼下开的，下路这里是小小，小小手里边有一个 BKB， 所以不是很虚，小小这里是 BKB 以后打算直接去出强袭继续去加护甲，看一下这个伐木机的 A 杖什么时候能做出来吧，
法兰杰一仗现在还差500多块钱，猴子已经出龙心了。啊，这场比赛卡玛的这个猴子出装倒是真稳啊，散失分身符，然后直接龙心，哎，这波法姆吉死了，这波法姆吉死了，大引刀直接怼到身上只有2层皮的情况下就怼着的话，这个护甲是根本起不来的。最后是选择了自杀，那没有能够这个形成击杀的话，那么等于这一波 VG 勾 T 的这个开悟啊，收益又是非常低，虽然有但还是非常低，也就是说仍然没有能够去找到击杀对方这个法姆吉的一个方法。小小的距离自己的强袭差的还是蛮多的，但是小小这个英雄刷钱是真的有点快。这里再吃两个神符美滋滋，上路一个恢复，距离下一个肉山的刷新时间呢还有，哎呦，这个肉山的时间好长啊，这个肉山是一个10分半到11分钟之间的一个肉山。那么这里龙骑是准备出这个血疾了，准备出血疾去针对一下对方。嗯，这个龙骑不在，这个龙骑不在中路这个位置，龙骑赶的来得及赶过来吗？这里晕住小小，但是小小直接给上一个山崩，可以直接开溜。中路这里还是没有能够找到机会留人。由于伐木机的这个输出对于龙心猴来说的话，不是特别够了，就已经就即便伐木机拿到自己的 A 仗以后，他也不是特别够去打对方的这个猴子，他的输出毕竟是一个定额输出，而对方猴子又是个敏捷性英雄，死亡旋风又不能带来一个血量上限的降低，所以这个比赛想去杀猴子的难度也是越来越大了。猴子的下一个装备是准备更一个飞鞋，经济保持的还是相当的不错。 VGOT 现在这个双大哥的发育应该说比 NF 这个双大哥发育要健康一点。小小现在的经济是16000，跟龙骑差不多。但是这个差不多里边能看得出来，刷钱的这个本身刷钱的能力速度上来说还是英雄上有差距。小小的数据是3杀4死5助攻，龙骑是6杀1死10助攻，这个数据要远远优于小小，但是在经济上面还是差的比较多。这个位置看一下伐木机破影机给上，这波你就没法自杀了，加上无一的大招的话这波肯定是直接就死了，而且小小过来还要买一送一，你这个两个大哥死了一个，你这波团还要开吗？开启 BKB 一顿平 A， 先秒这个全能，全能被秒了，哎，全能攥着大招被对方拿平 A 死了，我的天哪。那这样的话塞拉的这个变龙结变身BKB 结束，猴子落地以后这波小小也死了，这不能这么打呀，这个 NF， 这 NF 这么打的话就是有点略微有点送的感觉了，这波真的是有点送的感觉。因为刚才在这个位置明显你的双大哥之一而且是最肥的一个大哥已经死了，就是你正面战场就算是你的小小当时在场10秒 BKB， 对方猴子当时没在，但是你正面战场也无非就是一个4打4，而对方杀你这个小小并没有使出什么特别离谱的技能，那对方的这个猴子一旦支援过来的话，正面战场就是一个多打少，而且你的这个很有可能面对的就是一个没有 BKB 的小小去面对对方一个龙心散失的猴子。你杀完给上一套技能以后，土猫过来给沉默给眩晕踢上一套技能以后，伐木机的这个输出还是有点略高，塞拉龙骑过来找到机会偷掉了对方的一个毒狗，但是自己这个时候身上的 BKB 好像是还差一点点 CD， 也被伐木机收了，宝石也被抢了。我这一波好像是被 Infamous 这个伐木机打崩了呀，伐木机这里是拿到了自己的 A 仗，这波再追了一会儿发现追的是一个猴子，没什么欲望选择放弃了，刚刚打出来一个5000-6000的经济优势又是送回到了3000多，这有毒啊这帮人有毒呀。这刚才这波团战打完了以后明显应该是已经赢了的一个比赛了，这波团战打完了以后，因为当时猴子跟龙骑双大哥的这个经济已经是反超了这个伐木机跟小小，这几乎都已经实现了一个反超，活生生去送死了一波。
这个时候龙骑还没有活，单独的靠一个猴子的话，这个耗不住，说实话，单纯就靠一个猴子耗不住。他们应该最好的机会是在这个耗到龙骑还剩五秒复活的时候主动上来打。哎，这土猫死了就有点尴尬了。兽王也是没有吝惜自己的技能，直接大招甩脸了，直接一个大招甩脸。这样的话，我还是人多打人少。这里，哎，这个猴子的本体，猴子的本体，沙王大吊穿三连全能又被秒了。你们这不要一个一个送啊！这一波看一下，龙骑这波很关键，开始 BKB 上来打一套，但是猴子死了，猴子没有买。这波就龙骑士一个人要打不过呀，这帮人你开圣坛也打不过，对方人太多了。想想这里 VT 扔起来以后，这波龙骑开着自己的一个套着魔免，这波是皮杰羊的一个买活，套着魔免过来打了一套，但是皮杰羊自己没技能啊，皮杰羊这个在后排被怼死，小小被龙骑追死以后，这个时候伐木机近乎是无敌的存在。伐木机这里接着勾就找你后排，等你龙骑，我也不着急，我就等你龙骑，等你龙骑关一手，关一下这个龙骑，对，关一下龙骑，不用着急，慢慢的拖，拖着拖着，你这个龙骑就越来越打不过了，这龙骑也死了，这波，龙骑、猴子、全能三大哥全死，对方的沙王选择了买活，这样正面战场我现在有四个人，上路兵线也在，猴子还有四十秒钟的时间，龙骑七十秒，这儿还有个龙骑的幻象。这个龙骑的幻象，我靠，坏了！这个龙骑的幻象是毒狗用诅咒和天赋创造出来的，这个幻象持续时间是要一直持续到龙骑复活的。我的天！这个毒狗还用自己的这个崩裂禁锢再去创造这个龙骑的幻象，这三个幻象吃人的。这三个幻象吃人的，不要这么打，你打不过这三个幻象的。我去，还有这个毒狗，这个天赋加上这个龙骑的幻象，还是变身的龙骑幻象。最关键的是，毒狗的崩裂禁锢，还有包括他自己创造出来的这个诅咒幻象，是在你创造幻象的时候目标状态，它不是一个说跟着对方这个变身结束会结束的一个东西。这三个幻象吃人了。这样的话，小小也是，小小这波是带盾，奶酪呢？奶酪没捡，奶酪是给伐木机。这下 VGOT 又难打了。VGOT 现在面对的是一个领先自己猴子一个大件的伐木机，领先了5000经济。然后小小的经济现在强袭出来以后呢，也是成型了，下一个装备做一个 BK 这个大炮，小小大炮出来的话就是一个暴击一片幻象全清。皮杰羊这里是给龙骑又带了一颗宝石，这个是费的买的一个宝石。哎，这波看到了小小，又是一个宝石，看到了小小，小小这波要凉，小小这波要凉，别开 BKB 了，这波开 BKB 要亏，很冷静，没开 BKB， 自己的队友过来找人，先留人，小小起来以后直接开启 BKB， 扔一下留住龙骑，我也不着急跟你打，这边关一下龙骑嘛，兽王一个大招吼住，哎，龙骑的这个 BKB 白开了，这个 BKB 快要结束了，出来的时候已经，战场的另外一侧看一下，土猫还在跟沙王较量，这个时候叫龙骑的 BKB 结束。毒狗在哪儿？现在毒狗很关键，毒狗已经死了，毒狗死了的话这波团打不了了，毒狗很关键，现在毒狗的一个存在，这里被晕住一脚石头拉回沉默，这波伐木机自杀来得及吗？吃奶酪自杀吗？拼掉了没死，反身拼掉了对方的一个土猫，然后用自己的莲花解了一波 debuff， 没有自杀成功，这波没有来得及自杀，小小是把这个兵线推到对方中路高地，但是被这个全能拿一个风筝留住了，这里开引刀想走不可能了，龙骑这会儿已经赶到了战场，推过来给反引，这波小小又是怒送一波，还是你们会送啊，这比赛打的还是你们会送啊，这个真的，这兽王跑过来捡了一颗宝石，这个宝石没有人发现，宝石捡回来了，宝石捡回来的话等于现在在宝石方面还是 Infamous 手里边有两个，然后 VGOT 手里边有一个，
龙骑的雪吉出来了以后，现在输出确实提高了不少，但是这波进攻很难啊，进攻没有全，你这龙骑没变龙啊，龙骑现在确实是硬，二十级天赋加上这个双倍的血统以后确实有点厉害，十五级天，二十五级天赋也快出了，二十五级天赋我估计会选择加四十点力量，这四十点力量是八百点血再加上四点攻击力，而且还可以增加非常非常高的一个非常非常高的一个属性的一个就是抗性的一个增加。比如说猴子上路带线，猴子在做完这个飞鞋以后，下一件装备准备做的是一个蝴蝶，直接过来选择是连拔对方两做二塔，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但是那伐木机是要上来守一下，一个冰甲往前留人，兽王飞斧沙王穿刺给上，兽王一个大招吼住的是全能，能不能先把全能秒了？沙王已经被猴子直接砍死了，这个时候人又是不齐呀，阴森 boss 又是过来怒送一波，没有来得及自杀，这波又没自杀啊，那就凉了，呵呵，那阴森 boss 就凉了。这个队伍还是太喜欢，这个队伍真的感觉他们在团战的时候这个人不齐的问题太严重了，一整场比赛他们的每一次团战失利全是这个原因，全是跟随着自己的一个人员不齐整，然后就跑去上对方的高地，或者去跑对方去跟对方开团，永远都是这种情况。伐木机这波买活以后，由于连续的几次被击杀，加上这次买活经济已经是被反超，兽王也选择买活，但是没用了，这时候已经没用了，对方最少两路了，小小自己一个人选择过来去拆对方的中路，那龙骑一个人回来的话你又是很难走，开引刀直接溜中路被迫，这样的话现在是两路对一路，两路对一路，你正面团战留不住人啊，留不住人啊，对方这里是一个微光加 TP， 那这样 Infamous 这场比赛应该是输了，要这么打的话，因为这个队伍现在他们的经济在刚才的这波团战结束以后已经是从就一波团从领先五千一下被对方打到反超了16000，也就是在这一小段的时间里面，这一波团战 VGOT 打出来20000的经济优势，这20000块钱挣出来以后，最关键的在于就是龙骑跟这个猴子都可以直接更一个大件出来，猴子这波更新出来蝴蝶以后还有3000多的存款，伐木机的装备想做羊刀，但是由于这波买活以后呢，也是一时半刻做不出来了这把羊。小小的装备也是在这个强袭之后啊，强袭之后有些日子没有什么质变了。这里小小选择是要出带引刀用来打龙骑，这个反应速度明显是比塞拉要慢了一个档次。这个如果是塞拉的小小的话，肯定早就出带引刀了，就跟他第一时间出带引刀去打这个伐木机是一样的。这沙王推推走一波扑杀的，加上一个穿刺，但是没有能够跨地形，看看有没有人能留，没有了，没有人能留的话，伐木机就是把上路的这个兵线带到了对方的这个高地下面，选择的是一个勾加 TB 回来准备守高地。这个比赛打的也是下路这个位置，看一下猴子自己一个人上来骚扰一下对方，上路这个大兵要管一管吧，上路这个大兵猴子选择回去了。 Infamous 这个战队挺逗的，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感觉，就是他们在劣势的时候，他们在优势的时候特别喜欢浪，浪着浪着优势浪没了，劣势的时候这个分路带线和正面牵制做的倒是相当不错，看来这个队伍也是一个常年打劣势局的队伍，没怎么打过优势局啊。如果把刚才 Infamous 的这个优势，就相同的情况下，把他们拿到的这个优势，就是他们反超五千的那一波，你交到 VGOT 手里边的话，这场比赛可能就结束了。不过话说了 ，VGOT 最近这个比赛打的也真的是有点不稳，整支队伍过于依赖的这个，感觉现在就这个家伙。皮皮羊这个家伙现在确实是有一点有点蛇，说实话他这个状态真的有点蛇。已经很久没有说看到哪一场比赛是皮皮羊特别亮眼的发挥把这场比赛能够 carry 下来的，已经真的已经
非常非常长时间没有去见过。这场比赛 VGOT 之所以能够去把这个比赛就是在前期其实兑现对方大哥无解肥的情况下给 carry 回来的一个主要的功臣，其实是带宝石的龙骑，就是他选择把这个宝石交到龙骑的身上，这个是非常正确的一个选择。到现在为止 VGOT 能够抓住每一次机会的这个原因也是因为他们能够依靠着这个龙骑的宝石每每率先发现对方的引刀大哥，然后对其形成击杀。反过来这个 Infamous 的两个大哥都没有带宝石，所以他们在追对方龙骑的时候都没有追到，包括最明显的就是中路这个位置有一波杀那个龙骑差一个技能，然后龙骑开引刀跑了，两个人没带反引，龙骑自己一个人上来，这里毒狗关一手给上诅咒，自己一个推推溜一波，两个龙骑的幻象，两个龙骑的幻象稍微悠着点，挺厉害的这个幻象，这幻象挺吓人的，其实还是要稍微悠着点。现在的兵线对于 VGOT 来说很好，现在下路的这个兵线优势，兵线暂时没有压力，上路已经带到了高地上，然后中路的兵线也是一波一波的在往这推，就套上一个林肯，再加上有林肯，再加上一个魔敏。伐木机，哎呀，这个伐木机是为什么？沙王跳出来一个一穿二，但是自己又凉了。兽王那个大招，你看兽王这个技能衔接的，真的这个技能的衔接水平跟我差不多，我就经常干这种事儿。给逍遥开启 BKB， 然后开始 BKB 往后跑，也是正面打不了。伐木这个塞拉开启 BKB 以后，全能这开一个大，等于就是无敌，等于就是大哥都是无敌的。这样的话这个毒狗这波又是直接被过来追死，伐木机这个位置也是直接被带走以后呢， Infamous 是打出了 GG。 这样的话恭喜 VGOT 在双方的第一场比赛当中呢，应该说还是比较精彩拿下了比赛吧。这样的话对于第二场比赛来说，我给上一个整体的节奏预判，不出意外的话第二场比赛应该会在30分钟以内结束，或者30分钟附近直接被 VGOT 打崩，这个是硬实力上的差距，没有什么特别多可去评价的点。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和直播，欢迎大家收藏和订阅以及打赏支持一波啊！那么感谢各位观众老爷的收看，我是三号大叔，咱们稍事休息，一会儿给大家带来双方 BO3 的第二场比赛。我是三号大叔，咱们下场比赛见。